六合院不但是华山园区历史第二悠久的建筑，还是台湾现存日治中期从事樟脑加工提炼的现代化厂房。动物聊天室，艺术与动物的疗愈交流空间。动物聊天室将为艺术家和观众打造一个独特的交流空间。这个展览汇聚了国内外优秀艺术家的作品，跨越各种媒材和形式，以视觉表达引导观众深入心灵的领域。在这个特殊的园艺场所中，艺术家以多种动物为主题，与观众进行互动，分享内心的情感和生活的点滴，透过艺术实践心灵的疗愈。小确幸红茶牛奶，红茶牛奶分成小浓，茶味较重，正浓茶奶均衡，特浓奶味最浓。特浓的红茶牛奶采用高大牧场的鲜奶，浓浓的牛奶味，淡淡的红茶香，微微的甜度，